那会是要还的。读过《三国志》没有？嗯，《三国志》怎么描述诸葛亮的？身长八尺，容貌甚伟。嗯，不叫帅哥，叫什么？叫伟哥啊？拒绝回答这种愚蠢的问题。你为什么要到这人间来走一遭啊？什么动机啊？你想干什么？中天原先这个住筒子楼，后来买房子还欠着房贷呢。再白讲，他一下子火了，一年版税收入800多万，现在都传出易中天买别墅引起什么风波，于丹一年1000多万版税。你想想，作为原先一个相对来说生活不是多么富裕的大学教师来讲，一步登天获得这样大的物质利益，那么其他上百个讲坛的不如这两位的。你比方说哈尔滨师范大学那个隋丽娟，她讲了慈禧，回去之后一写书卖了十几万本，那书卖十几万本那不是一般的概念，版税也跟着就提高了。甚至有一些学校急功近利，就是说我的老师上百个讲坛，他认为这是自个儿学校一种荣誉，鼓励自己教师往前奔，所以这样大量的二三流学者涌进了百家讲坛，有些甚至都够不上学者。为什么我又说二三流学者不务正业呢？哎，这个就是百家讲坛策划者高人一筹的地方。这些二三流学者甭说他不是讲自己专业，就是在自己专业里，我刚才说既然是二三流，主要是指他研究自己专业他是二三流。可是百家讲坛用这些人呢，偏偏不讲自己的专业。你比方说易中天，他不是研究三国的，让他讲三国。于丹，他本来是研究现代传媒的，哎，你让他讲老子，让讲庄子、孔子这些东西。《论语》真正的道理就是告诉大家，怎么样才能够过上我们心灵所需要的那种快乐的生活。它是一本非常朴素的，教给每一个人在现代生活中获得心灵快乐，能够熟悉现代的这种日常秩序，找到个人坐标，就是这么一本语录。这就是说，不是研究这个领域的专家让他讲这个领域的事儿，这会引起什么呢？有两点。第一个，在这方面他研究没有多深，那么想把不是自己研究领域的东西讲活，他就得加很多一些乱七八糟的，吸引大家的一些哗众取宠的呀，奇谈怪论呢，他必须得有这些东西。再一个，他不是这个行当的研究专家，那么这个行当的研究专家在看了他讲的时候，难免要发出一些批评性的言论，这个就形成了巨大的一种争议。哎，这个在媒体里讲叫争议化传播。就比方说这个事儿没有争议，他好就是好，那传播的效应没多远。如果说你说的好，其实这还不怎么地，有人说的坏，好与坏之间进行争论的过程当中，哎，这个东西的效应扩大了。咱们有不少电视观众啊，确确实实对这种学术类得有着本能的崇敬，有的人书读的少，有的人渴望获得更多知识，那么他在看百家讲坛的时候呢，是某些时候是带着一种朝圣心理。曹操你要知道手下是有特务的，那说曹操曹操到清朝从一入关就开始科举考试，这大学问家给我灌输什么东西了，我可得好好听听。然后老师又为这个数字加，这个心态类似什么呢？类似咱们过去风靡全国的一本杂志叫读者，原先叫读者文摘，甘肃的杂志。这个杂志里边呢，用了一些人生小品文啊，这个夫妻之间呢，父子之间、母子之间、兄弟之间呢，那种淳朴的感情。而这个感情，如果你要把它上升到一个学问范畴呢，它是属于一种人生美学范畴。可是它里头经常用富有哲理的句子呢做开头结尾装饰，使不少有点文化文化又不高的人呢，看了这个杂志以后呢，明明他就破译了简单的人生美学，他觉得我破译了一种人生哲学，使自己获得一种智商上升的错觉。其实你的智商还那样，看完之后你就被他忽悠了，还觉得哎呀，我这人生境界提高了。这读者是一本很高档次的杂志，咱不是说读者多不好啊，只不过他远没达到有些读者想象当中那个高度。哎，电视节目也如此，而且里边不乏戏谑，不乏这个奇谈怪论的解读，不乏制造噱头的一些哗众取宠。所以我说这是披着学术外衣。什么叫说评书呢？这一点呢，我和百家讲坛的编导聊过，他们怎么样制作这个百家讲坛这个节目，跟大伙说实在的，跟说评书的整个构架没什么两样，只不过是什么，他搁到电视上这么用，你觉得新鲜。真要这
些人比方到书馆里头跟评书名家比谁说能吸引住人，他们恐怕远不是这些评书家的对手。但是他制作过程基本就按评书来的。首先一个评书讲驼梁扣节，每回得双扣。什么叫扣啊？有悬念。白讲坛的编导要求每一个讲课的老师必须一开始得制造一个大悬念。比方说易中天往这一站讲的这个祢衡击鼓骂曹，一开始他就有悬念，祢衡这个人呢他是自己早死的啊。祢衡一边击鼓一边往前走，走到了曹操的跟前，这个时候负责礼仪的官员就过来拦住他，祢衡懂不懂规矩？鼓励有专门的制服啊，你怎么不换衣服就来了？祢衡说诺，然后开始脱衣服。不是要换衣服吗？脱得一丝不挂，赤身裸体站在曹操跟前，然后不慌不忙再拿起鼓励的衣服来，一件一件又穿上去，穿完了以后继续击鼓，面不改色心不跳，非常的坦然。这下曹操都弄不得下不了台了。先把这扣留着，他为什么是自己找死，接下来一点点再拆开。而且呢按照编导的规定呢，说三五分钟一定要有一个吸引大家的点，这个点哪怕涉及到一些暴力，涉及到一些男女之情啊，反正你得有一个吸引大家的点，最好是三五分钟能有一个笑料。这叫什么呀？咱们这了解相声的朋友都知道，这叫包袱口。就这里头既有扣拴扣又有包袱，隔几分钟得有个小高潮，得什么啥的。这跟说评书的规律是完全一样的，他可能没有评书现场感那么强那么细，包括易中天品三国、纪连海说和珅都有这个特点。谁是发现和珅的伯乐呀？英莲。哎呀，英莲等啊盼呀，好不容易盼到和珅十八了能结婚了，赶紧就把自己的女儿嫁给和珅了。你可别跑了，你就给我当孙女婿吧，你可千万别上人家家。而且最近白讲坛在这条路上走得无以复加，由评书向单口相声转化。武松啊为什么要说这样的话？很简单，这是发泄对柴进的不满，因为柴进对他是有头无尾有始无终。可是曹操啊这一生当中创造他第一个亮点的地方啊，也是他融入清流的起点，是他实现自己理想的地方，是他弥足珍贵的地方。所以现在百家讲坛基本上都在往这个路子上走，它的收视率能不往下掉吗？当然有人说老梁你说的不对，我听到有一个百家讲坛了不起的人讲的东西就不像你说的，那就于丹老师，你看人家讲那个孔子，人家讲的庄子啊，处处说到我心坎里。其实人的一生不过是从光阴中借来的这么一段时光，岁月流淌过去，我们自己的这一段生命镌刻成什么样的模样，成为我们的不朽，成为我们的墓志铭。每一个人都有理由去描述他的一种理想，但是一切从人的社会化进程开始，从一个自然人转化为一个有社会规则制约的人，这就是学习的起点。有人管于丹这种讲座方式呢，是借着经典复读的一种方式对人进行心理按摩。什么叫心理按摩呢？说白了啊，说通俗点，就跟这个灌迷魂汤啊用麻醉剂啊差不了太多。为什么我这么说呢？咱们首先说说于丹。于丹呢研究传媒，在北师大研究传媒，可以说非常有心得。他研究传媒特点呢，他了解观众想听什么，他也更加了解这个社会所谓的主流欣赏什么，哎，他的上级喜欢听到什么。我想于丹在这方面是有很深入研究的。于丹讲话有个特点，人家追求一种深入浅出，把深奥的东西讲成浅白的，于丹有个特点，浅白的东西一定要讲成深奥的。圣贤的意义就在于千古之前以他简约的语言
点出人生大道，看着后世子孙，或蒙昧的，或自觉的，或痛楚的，或欢心的。我有大量的排比句，华丽的词句，肩膀一端，每一句话都书面语，瞬间把你给砸晕了。让我们那种古典的精神力量，在现代的规则下，圆润的融合成为一种有效的成分，然后让我们每一个人真正建立起来有用的人生。你都没有那反应时间，目眩神驰，哎呀，真有学问呢。所以于丹说话是端着肩膀说话，他放肩膀会不会说话我都不知道。那么我为什么讲于丹这是一种心理按摩呢？大伙儿可以琢磨琢磨，于丹讲的孔子，说实在的，我自小读论语啊，跟着我爷爷读论语，如果让我理解的论语和于丹讲的比照，我好有一比，就孔夫子假如活着啊，跳到于丹跟前的都得给于丹鞠躬，哎，于老师你讲那些我当初都没想到。他对论语的解读，咱们今天篇幅有限，我也不用一个一个点去说这个，大致是什么呢？他把论语里边一些相关思想按照自己的解释往歪了带一带，变成了一个可以在广泛范围应用的一种心理按摩技术。而且他这语言，我这么跟大家说，每一句话都正确，正确无比，但都是正确的废话。现在的哲学家冯友兰先生有这样一句话，叫做阐旧邦以辅新命，即高明而道中庸。中庸之道其实是极尽高明之后，也就是中国古人所说的绚烂之极而归于平淡。要么是尽人皆知的，他就给上升到一个文词的高度，要么就是他给你提供一种境界你这辈子永远做不到。比方说理想主义和现实主义就是我们人生的天和地。再比方说他会给你讲关爱别人这叫仁慈，了解自己这叫智慧，正不正确？太正确了，这都是正确的废话。他告诉你遇事要考虑自己怎么怎么不行，怎么怎么不对，不要从外界找原因，就从你自己身上找原因。他说我从来不怨天也不尤人，既不抱怨说天命让我就这样了，也不往别人身上推卸责任，说是别人导致我这样的。我要学习的就是要达到上达，达到通天的道理。可是我们每个人生活在这个世上，你想处处都从自己身上找原因，咱没那么大罪过啊。比方说孩子上不起学，你可能就怪谁让我不是大款了，到医院看不起病，谁让我不是高官了，没有公费医疗了啊，买不起这个高价的商品房，怨我自个儿没奋斗好没出息，那我要挣大钱我们能买起来吗？一切你都别怨外边，也别怨政府，也别怨社会，你怨自个儿没能耐。从头到尾于丹的论语和后边讲庄子给我们灌输的就是这种东西。你说这样的东西我们闭着眼想一想，如果我们每个老百姓都自觉地按照于丹这些东西来提升自己的觉悟，积极配合一些行政机关的工作，